比东，快说，你选红色贝壳还是选蓝色贝壳？我要选蓝色贝壳。蓝色贝壳这边是僵尸，那我选红色贝壳吧。红色贝壳这边是怪兽，那我不选了，你快放我下来吧。不行，必须选。小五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比比东怎么在风车上啊567，这是小巫仙给比比东的惩罚。比比东，快放我们下来！我不行了，我的头好晕啊！快选快选，只要选到狗头，我就让你们下来。到底应该怎么选啊？小五，你到底选不选啊？不选我就把你转走了。我选，那我就选红色贝壳吧。红色贝壳这边是怪兽，小五，你要接受惩罚了。哎呀，好痛，快停下来呀！小五，没选到狗头，不能下风车，风车继续转。啊，我的头好晕啊！好了，唐三该你选了，你选红色贝壳还是选蓝色贝壳？让我想想，我一定要选到狗头，我选蓝色贝壳。唐三，我悄悄告诉你，红色贝壳那边有一个奥特曼玩具，你不想要吗？我最喜欢奥特曼玩具了，我决定选红色贝壳。唐三选中奥特曼玩具一个，没有选中狗头，不能下风车。不下就不下，我下次一定能选到狗头。游戏继续，希望你们都能得到奖励。太难受了，我要回家。蓉蓉别哭了，该你选了，选中狗头就能回家了。哪一个是狗头啊？这我可不能告诉你，赶紧选吧。那我就选蓝色贝壳吧。不错不错，是大汉堡，给你吃吧。比比东，我能回家了吗？没有选到狗头不能回家，游戏继续。我不要在风车上，比比东，快放我下来！你选中狗头就能下来了。好吧，那我选红色贝壳。恭喜竹青，选中狗头，你可以下来了。耶，我回家去啦。好了，继续转。小五，这次又到你选了。我看不到怎么选呀。小朋友们，到底狗头在红色贝壳这边还是在蓝色贝壳这边呀？快告诉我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不准告诉小五答案，不然我就罚你们写作业。我知道啦，小朋友们都说狗头在红色贝壳这边，那我就选红色贝壳吧。什么？你确定吗？要不你再考虑考虑吧。不，我一定是选中狗头了，我就要选红色贝壳。哎，好吧，你可以下来了。耶，我也可以回家啦。我也好想回家啊，我妈妈还在家等我呢。我出来的时候没有告诉她，她肯定已经非常着急了。蓉蓉真是太可怜了，我把这个狗头给她吧。哇，我可以走了，小五，谢谢你。没关系，下次我还会选中狗头的。好了，游戏继续。唐三，你选红色贝壳还是选蓝色贝壳？这次我选蓝色贝壳吧。唐三，这次选到的是闪电，你要接受惩罚了。哎呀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！小巫仙，你快去看看吧，比比东又在欺负人啦！什么？这个比比东怎么老是欺负人？我要去教训他。你选红色贝壳还是选蓝色贝壳？我还是选蓝色贝壳。唐三不错嘛，这次居然选对了。好了，你可以走了。我终于解脱了。好了，小五，现在就只有你陪我玩了。这次你选红色贝壳还是选蓝色贝壳？我选红色贝壳。又没选到狗头，继续转。比比东，我的头好晕，我不玩了，你放我下来吧。不行，没有选到狗头，我是不会放你下来的。大家这次一定要帮帮我呀！原来这次蓝色贝壳是狗头，我选蓝色贝壳。不行，小五走了，就没人陪我玩了，我还没玩够呢。看我的魔法！比比东，我选对没有啊？没有，你选到了怪兽，继续转。什么？可是小朋友们告诉我，我选对了呀！现在红色贝壳那边是僵尸，蓝色贝壳这边是怪兽，没有狗头了，狗头被我打飞了。比比东，你耍赖！耍赖就耍赖，赶快选，不选的话我又要转了。比比东，你又在欺负同学，你才应该去风车上。就是这样，小巫仙惩罚比比东，必须要转够10000圈才能下风车。小朋友们快发送333放了我吧！小朋友们觉得比比东应该接受惩罚的就发送666吧。